晚上咳嗽是一种常见且令人困扰的症状，无论是由感冒、支气管炎还是过敏引起，它都会延重影响我们的睡眠品质。当夜晚持续咳嗽影响健康时，选择一种自然、安全且有效的治疗方法至关重要。而蜂蜜这种古老又经典的天然疗法，以其独特的抗炎、润喉和止咳效果，被誉为治疗晚上咳嗽的最佳选择之一。蜂蜜是一种由蜜蜂采集花粉和花蜜制成的天然食品，早在数千年前便已应用于医疗和保健。它富含多种营养成分，包括维生素、矿物质、氨基酸以及天然抗氧化剂，对人体有保健作用，还能在疾病治疗中发挥积极效果。蜂蜜的高粘稠性使其能在喉咙表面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减少刺激和疼痛感，尤其是夜间咳嗽导致的喉部前燥和发炎。蜂蜜富含天然酶和过氧化氢，这些成分具备抗菌功效，有助于缓解因细菌感染引起的咳嗽。此外，蜂蜜的抗炎特性可帮助减少喉部肿胀，降低咳嗽频率。蜂蜜能滋润喉咙，减少前燥引发的不适感，并进一步舒缓因喉部敏感导致的咳嗽。蜂蜜含有微量的天然镇静物质，有助于平息神经系统，使咳嗽减轻，同时帮助人们在夜晚更容易入睡。蜂蜜的应用方式多样，以下为一些简单且高效的疗法，适合缓解夜间咳嗽并提升睡眠品质。在睡前取1汤匙纯蜂蜜，加入约200毫升温水中搅拌均匀饮用。蜂蜜水既能保湿喉咙，又有助于放松身心，减少夜间咳嗽的发作。小技巧：避免使用过热的水，因为高温可能破坏蜂蜜的活性成分，降低其功效。柠檬富含维生素 C， 具有提升免疫力和抗氧化的作用。将1汤匙蜂蜜与半颗柠檬汁混合，加入温水制成饮品，每晚睡前饮用。这可以减少喉咙的刺激感病，提升身体的自我修复能力。额外建议，如果感到喉咙特别不适，可以轻轻含一口蜂蜜柠檬水，让它在喉部停留数秒后再吞下，以增强舒缓效果。姜是一种具有抗炎和促进血液循环特性的天然食材，能帮助排痰并减少喉部炎症。将新鲜姜片加入热水煮5到10分钟后，加入1汤匙蜂蜜调味，即成一道既温暖又具止咳效果的饮品。适合人群：此方法特别适合寒性体质者，因为姜具有温热性质，有助于缓解因寒冷引发的夜间咳嗽。白萝卜是一种中医推荐的润肺止咳食材，与蜂蜜搭配效果显著。将白萝卜榨汁，加入适量蜂蜜混合，每日服用1到2次，可帮助舒缓晚上咳嗽并减少喉部炎症。小提示：如果没有榨汁机，也可以将白萝卜切片后煮水，稍微冷却后加入蜂蜜。蒜具有强大的抗菌特性，可以帮助清除呼吸道中的病原体。将新鲜蒜头压成蒜泥，挤出蒜汁后与蜂蜜混合，每次服用1小匙，有助于快速缓解夜间咳嗽。注意事项：蒜汁味道较重，建议少量使用，以避免刺激胃部。除了内服，蜂蜜孩可以外用，以帮助减轻咳嗽症状。将适量蜂蜜涂抹于胸部，轻轻按摩约5分钟，然后用温热毛巾覆盖胸部，这样能促进血液循环，帮助呼吸道排痰并减轻咳嗽。在脚底涂抹1层蜂蜜，进行适度按摩后穿上棉袜，有助于刺激脚底的反射区，间接缓解呼吸道不适。蜂蜜虽然是一种天然疗法，但仍有一些需要注意的地方。1岁以下的婴儿禁止食用蜂蜜，因为蜂蜜中可能含有肉毒杆菌孢子，会引发婴儿肉毒杆菌症。糖尿病患者应控制用量或咨询医生意见，因为蜂蜜含有天然糖分。部分人可能对蜂蜜过敏，特别是对花粉过敏的人群。使用前应先少量测试，蜂蜜在过高的温度下可能失去活性成分，建议在温水不超过50度C 中使用。与市售止咳药相比，蜂蜜是一种自然且无副作用的选择。许多研究显示，蜂蜜在缓解儿童夜间咳嗽的效果上优于某些非处方药，其多功能性使其成为一种理想的居家疗法，不仅适合短期症状缓解，也可用于日常保健。晚上咳嗽是一种令人不适的症状，
但借助蜂蜜这一自然疗法，您可以有效舒缓症状并恢复健康的睡眠。如果您正在为夜间咳嗽而烦恼，不妨尝试今天介绍的蜂蜜疗法。无论是简单的蜂蜜水，还是与其他天然食材的组合，都能帮助您摆脱咳嗽的困扰，让每个夜晚都更加安稳舒适。